偶尔有咳嗽哦，偶尔咳嗽，天上有无人机，天上有无人机在转动的时候，我喉咙这边就抖动啊，无人机。无人机发射在天上，在活动的时候，我喉咙这里的那个声带就共振了，发生了抖动发生抖动了，发生抖动以后，我这边就咳嗽了我这边咳嗽了我这边咳嗽了那个无人机实际上粗制滥造的一个东西尤其它发出不应该发出的那个噪音，和那个噪音对应的频率呢，所以呢，往地球上面主要是往地球下面释放下来以后我这边喉咙就发生了共振，一发生共振以后，我就这边就咳嗽知道在天上，这个时候我请外星帮个忙把那个天上的那个无人机外面有一种那个我们眼睛看不见的包膜，把它包起来包起来，包了起来以后，这样就噪音就发不出来了噪音发不出来了就这样，外星人帮我处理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